孕期患牙病可能导致流产，是真的吗？孕妇在怀孕期间患牙病是有可能导致流产的。孕期由于激素的变化，孕妇容易患牙龈炎、牙周炎、智齿冠周炎。另外，怀孕期间进食次数以及餐间零食次数增多，喜食酸甜等都会使孕妇口腔中产酸菌的数量增多，最终就会导致龋病，引起牙疼等不适。以上这些牙病都是孕期常见的口腔疾病，只要及时治疗，注意口腔护理即可，一般不会有严重的不良后果。但是如果炎症没有得到控制，炎症细胞就会从局部进入血液，随着血液扩散到全身，严重者就会引起菌血症、败血症等疾病。这些炎症因子会随着血液循环进入胎儿体内，导致胎儿发育不良，就有流产的可能。另外，剧烈的牙疼、孕妇长期的精神紧张也可能对胎儿不利。如果孕期患牙病，就要及时就医，一旦涉及到吃药、拔牙等，最好选择在孕中期，因为孕中期孕妇及胎儿都比较稳定，可以接受一定程度的治疗。孕期注意口腔卫生，掌握正确的刷牙方法，改善不良生活习惯，戒烟戒酒，在吃完食物以后及时漱口，